男子东忙西忙，左挖挖右拿拿，一碗不够再一碗，配料加到碗里堆成小山。自助拉面店配料去加面筋，想不到下秒男子竟把2大锅煮好的配料统统装进自己带的锅子里，这样不够，下秒连免费白饭都不放过，只见男子贪心的不停称呀称，装完之后不是自己吃，全部打包带回家。但旁边明确贴上告示，只能内用，不行外带，店家看傻眼。客人来用餐，可是我们泡咪的泡面店就是仅限内用，禁止外带。民众大口吸面，大快朵颐。自助拉面店不仅提供民众方便性，还提供多样小菜供给客人免费食用。没想到竟出现一名男子将方便当随便，不只拿满满，还外带回家。事发在高雄的韩式自助拉面，民众贪小便宜一幕，店家气得怒发上网，表示这样外带全家餐的行为真的很不应该，夸张行径也让网友直呼贪得无厌。相信人性最后默默哭的都是自己。高雄店开1个多月，这次是比较夸张，感觉比较不好，因为毕竟只是小本经营的店面。店家直呼店内用餐吃多少都没问题，只是光吃不够还要拿，贪心行为也让店家超无奈。虽然不追究，但也希望不要再碰上这种客人。高雄采访报道。我是哈远怡，我用说故事写自己的人生故事，有争议的拿证据说，被掩盖的挖出来说，非主流观点我有勇气说，用心说好2300万人的故事。我是哈远怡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